北京时间10月14日 ,2018 年世界女排锦标赛在日本展开六强赛争夺，中国女排苦战五局以3-2险胜美国。复赛六强赛双杀对手，手握四强出现主动权。此役中国女排首发派出主攻朱婷、张常宁、副攻闫妮、袁心玥、接应攻翔宇、二传丁霞和自由人王梦洁。美国率先亮相的是主攻希尔、拉尔森、副攻阿伊拉德沃、亚当斯、接应莫菲、二传劳埃德和自由人罗宾逊。首局一平后，闫妮发球出界，张常宁扣球被判出界，龚翔宇进攻被拦，中国连丢三分，1-4落后。张常宁两度打中高难度强攻，袁心玥高点被飞过轮，朱婷反击得手，中国追至6-7，阿伊拉德沃被飞打中，美国8-6领先，进入第一次技术暂停。朱婷抓反击扳成8-12。12-11战先的美国二换三派上接应洛维和二传汉考克，张常宁一攻被拦，袁心玥进攻触网，中国11-14落后。拉尔森强攻得手，美国的第二次技术暂停16-13战先，希尔反击扣球出界挑战中国触网未果，张常宁封死莫菲的进攻，张常宁和朱婷两抓反击，16-19落后的中国连度420-19反超，希尔强攻过轮后，张常宁和朱婷接连下球，中国将比分拉开到22-20，希尔后攻咬至22-23，朱婷强攻夺局点，闫妮封死拉尔森的扣球，中国25-22先下一城。第二局美国加强发球攻击性4-1超出，中国利用龚翔宇的探头过轮，丁霞拦住拉尔森的突破追至5-6，朱婷掉后排扳成齐平后，袁心玥没能防起拉尔森的轻掉，中国在第一次技术暂停7-8落后，暂停后亚当斯封死朱婷的扣球，美国9-7战先，多回合相持，龚翔宇扣球出界，闫妮拦网触网，中国9-13落后，张常宁强攻咬至13-15。中国仍然限制阿伊拉德沃的突破，在第二次技术暂停13-16落后，中国进攻和一传都有闪失，美国将领先优势扩大到19-14，接应曾春蕾和二传姚迪二换三登场，亚当斯封死朱婷的强攻赢得6分优势，阿伊拉德沃快攻24-19夺下局点，张常宁进攻被罗宾逊防起后，又是阿伊拉德沃快攻打中，美国25-19扳回一局，第三局4-4后，阿伊拉德沃快攻命中，亚当斯封死龚翔宇的突破，美国6-4超出，龚翔宇进攻被拦5-7落后，随后他被曾春蕾换下，拉尔森扣球命中，美国8-5领先，进入第一次技术暂停，朱婷进攻过轮，闫妮封死拉尔森的扣球，莫菲进攻出界，中国扳成8-0。10-0后，曾春蕾发球建功11-10反超。12-0后，朱婷处理球被劳埃德拦死，曾春蕾一传送探头被阿金拉德沃打中，阿金拉德沃两度反击得手，美国连获4分，在第二次技术暂停将比分拉开到16-12。暂停后，中国仍难过轮，袁心玥快攻不中被拉尔森抓反，积12-17落后。曾春蕾扣球追至17-20。闫妮发球出界，希尔强打弹网络在界内，美国22-17领先，中国换上李盈莹，希尔一攻24-19拿下局点，李盈莹扣球扳回1分后，中国没能盯住希尔的平，拉开20-25落败，大比分1-2落后。第四局中国启用李盈莹和朱婷搭档主攻，曾春蕾出热接应，2平后中国平曾春蕾的发球4-2超出，阿伊拉德沃封住李盈莹的扣球扳成5-0，7-0后李盈莹一攻打中，中国8-7领先，进入第一次技术暂停，闫妮拦住莫菲的突破，劳埃德持球送分，中国将比分拉开到12-9，希尔三次扣球得手追成12-0，朱婷强攻过轮，曾春蕾抓反击，劳埃德二次球被袁心玥拦回，朱婷发球落后抢得分，中国连拿4分，在第二次技术暂停16-12超出，
李盈莹先后三次进攻命中，助本队19比14领先。朱婷进攻被判出界挑战失败，希尔打击盘得分，洛雷发球建功，美国迫近到21-22。中国二换三派上金一攻翔宇和二传姚迪仍未过轮，希尔在抓板机扳成22平。攻翔宇和李盈莹的突破力保一攻，中国24-23拿下局点。阿伊拉德沃被飞不中，被李盈莹打反击，中国25-23险胜，将大比分追成两平。决胜局中美两队分别由龚翔宇和洛维单杆接应，相持到四平后，朱婷强攻拔高点命中，李盈莹拦回阿伊拉德沃的被飞，造成对方持球，中国6-4超出，李盈莹强攻累定，闫妮拦住拉尔三个扣球，中国8-5领先交换场地。李盈莹强攻和发球均有斩获，龚翔宇封死拉尔森的突破，闫妮踏头打中，中国将比分拉开到12-7。朱婷4号被强攻得手4-8夺下赛点，亚当斯快攻扳回一分后，龚翔宇2号被扣球一锤定音，中国15-9获胜，3-2力克美国。明天中国女排轮空将于10月16日对阵欧洲劲旅荷兰。